同学们好，今天学习老家一路旋风脚。好，接上式护心拳准备。好，护心拳变旋风脚，松右胯，身法微向右转，两手由拳变掌，双逆缠外蓬。好，当走后弧，重心微向左移，顺势松左胯，领手小螺旋，重心顺势回在右腿。两手双捧于右膝上方。好，再松右胯，当走后弧，下捋走大弧线，向左螺旋，合右胯，收右脚脚尖，上捧领膝。好，再松沉坐胯下落，左手顺缠，右手顺缠，两手画圆螺旋相合，右脚脚后跟外侧落地，以脚后跟脚尖为轴，螺旋领手，身法右转，胸腰折叠，以身带腕，向下逆缠外捧，走 U 字形弧线。好，起身，拨捧右掌，拍左脚，转身击响，落地相合。好，换个方向，护心拳变旋风脚。一，松右胯，双逆缠外捧。二，当走后弧，重心微向左移，小螺旋转大螺旋，继而再松右胯，下捋重心左移，合右胯，扣右脚脚尖，收步领膝，上提放松，双顺缠，画圆盖步落脚，两手相合，以脚尖脚跟为轴，身法右转，胸腰折叠，领手 U 字形弧线下捧，起身，拨右掌，击响左脚，落地，转身相合。这个动作呢，大家可以看一下，是一个旋转的腿法。这个问题也是大家经常遇到的。首先第一个，老师我转过来站不稳，转过来以后击不响，然后同时转过来之后两手不知道怎么去相合，这是我们常见到的几个问题。好，那么先来我们把前半部分的动作带着大家先走一遍。首先第一，我们在打完护心拳之后转换螺旋，它这个螺旋我们先从背后看一下，注意当胯的运行轨迹。在这里先跟同学们看一个错误的方式啊，直接松右胯，顺势外捧，重心当走后弧左移，双立圆，顺势提膝，走了一个当走后弧。这个护心拳呢，在以前的推广当中，经常都是以两个大立圆来进行动作的运化，但实际上呢，它不是大立圆，它是一个其大无外，由小到大螺旋的圈儿。它的外形呢，如果从正面去观察，它的这个手从护心拳松右胯由变掌以后，是微向左移重心，当胯稍微向左侧走了一个小螺旋，让两手领了一个小立圆，再画大立圆。整个过程是由小画大，从一个点，像一个渐开线一样，像蜗牛壳一样，逐渐的把弧线给它放大散开。这是护心拳转化的身法螺旋当中的一个小细节，我们需要记住。它的技巧在于，不是要求我们非要去大步的去倒换我们的当走后弧，而是松完右胯以后微向左螺旋，重心好像快到55或者是46的时候，一松左胯，绕出来的一个小立圆，通过我们当胯的左右身法螺旋来带动这个小圆的产生。稍一松右胯，重心来到左腿，再顺势一松左胯，再重心来到右腿，它是一个这样子的运行方式，而不是一个大的重心倒换啊！大家把这个地方记住。那么第二，有很多同学说，老师我收完步子以后，我的右脚有时候会站不稳，会出现我领脚提膝单腿站立，这个动作会出现晃啊，着急往前栽。
这个问题其实大家在前面的课程都已经学到了。问题出在哪了？就是我们在领膝上提的时候，你的右脚通过上领的过程里，你去蹬了左腿，将左胯展开了。我们在练化的时候，身体一定是要把这个向上捧的劲儿化到你的左脚的脚底，所以你越往上蹬越站不稳。但是如果你蹬腿的你领膝的时候，同时把你的左脚往下放，让你的身体好像是通过裆胯的小肚相合，把右腿给它拿起来，是这样的一种感觉，而不是把右腿一蹬往上一提。这样子你的左腿如果站得越直，重心就像一个天平一样越不平衡。所以我们得想办法让这个胯通过折叠的方法把这个天平给它平衡下来。右腿往前领了，那裆胯就往后折，身法中正的往后去，身法中正的往后去下沉。这个时候身体就形成了一个前后对称了我们就不会出现那种咱们常说的身体会往一边歪或者是往一侧倒的情况这是单脚的领膝。那下一个我们身法当中的螺旋，当我们把脚领起来之后，这个地方又到了我们落脚盖步的细节上了。咱之前学左右擦脚的时候跟大家强调过，想要落脚盖步，把身法盖好，两个要求。第一，起腿之后一定要落步的过程当中，通过支撑腿的下沉折叠，把内侧胯打开，然后将落脚的这个角度和左脚的支撑腿的角度形成一个脚后跟对应足弓的方向。随后重心微向前移，螺旋，再歇步下蹲，这样正好就可以让我们形成一个身法，既能够产生螺旋中正下沉，也能够让咱的支撑腿顺利的插在咱们的右前腿内外侧这样的一个交叉步。那么同样我们做好歇步以后，大家回看一下之前的课程，怎么起身，怎么上领，要求都是一样的。最后就来到咱们今天的重点了，就是很多同学说老师我旋风脚我踢不起来，包括是拍不着脚。这个问题出在哪里呢？大家想一想，我们平常在旋风脚的时候，大家都是以里合腿的姿势来去进行击响左手，是不是？实际上这个动作它并不是这个样子。传统武术当中的里合和外摆在太极拳当中是很少去应用的。太极拳讲究的是节节贯穿，所以咱们将腿拿起来向里合扣的身法，并不是通过把腿像一根棍子一样向里去内扣，去这样去扫。你越直，腿是不是就越硬，手就很难够到它。我们如果将扫的这个直腿变成了弹踢，像咱们之前教这个二七脚一样，给大家说腿是弹出来的，放松自然一些，是不是手就很好的摸到脚，很轻松很轻松就能摸到脚。那弹上去的时候，老师们如果说不会这个，就每天去练一下左右放松的弹动弹腿，很放松，不用你发力，然后用肚子把大腿拿起来，好，把腿掸出去，像一个小鞭子一样，这就能拍到咱们的手了。那同样的，我们什么时候拍手最合适？是转一半的再拍，还是直接起势的时候拍？旋风脚它在起身之后，左脚是不是在后脚的右侧要插脚，是不是？所以呢，我们要顺着身法起身的同时一起，左脚有一个蹬地的力，所以你在起身的时候你转不过来，问题就又能解决了。想踢上去，左腿得先轻点一下地，把左腿拿起来弹上去。想转过来，那顺着左腿往上踢的劲儿，左腿往这儿走，右手往这儿走，它是不是就形成了一个螺旋劲儿？我们是通过什么力来出来的？小肚向右拧转，向右拧转的一瞬间，把左腿带出来，把右手把右臂带出去。这个时候你看就形成了又有这边的力又有这边的力，我们的中轴就像一个陀螺一样，蹬转扫腿转身，你转速就很快。
但是现在有很多老师练的时候转不过来，因为啥？光用肚子起身的时候，右手不往外摆，直接就一仰身，靠腿的惯性去给它扫过来，那正好就带入到咱们第3个细节错误当中了。你越是扣腿的时候，腿的扫转的力，腿是直的，起腿你得弯腰仰身子吧，落腿你又得弯腰仰身子吧，所以影响了你立身的中正，头顶不再领劲儿了，那你想再去扫出来这个腿，它就不好扫。所以想让自己转起来，最后一个要求，有了弹踢，有了拨掌，想要转好这个小陀螺怎么办？陀螺得正，当陀螺歪了，是不是转起来就不是直的了？哎，这就是咱们想要踢好旋风脚的几个要求，以及前边部分的我们的预备动作。好，辛苦。